老蔫儿见证人之三，媳妇儿。要说范蕾是老蔫儿，体会最深刻的应该算是她的夫人了。不过在生活当中，夫人体验范蕾这种内向和害羞，往往是反方向的。因为我像我们这所谓比较温和的，跟人待人比较谦和、比较客气这种人啊，反而恨起来更加可怕。对，这可怕有两点。第一呢，就是可能就是你平时太温和了。就是稍微横一点，他觉得你就比较可怕了。说他怎么还会这样？另外还有一个攒到一块儿，一直压着，哐！太太下岗以后，太太效力 plant， 下岗以后 pregnant， 钱就因此 count， 买来廉价 eggplant， 个个都很 giant。里面却有 ant， 感到非常 indignant。 科学出版社，龙门音像出版社，黑英语高级。英语课啊，英语老师叫邱勇，不知道您有没有什么好方式让大家尽快的学会英语。英语呢有两个特点，我觉得第一个就是说